头发丝的距离谁先谁后也要给你分出来。对，当然你要是比头发丝还小就只能并列了。冲刺的时候感觉，而且最后康宝在冲刺阶段这几个快桨啊，临近冲线的那下正好是一桨在拉桨的过程，而另外一边呢是浮下的时候正好是一桨出水的过程，所以一个是正在加速往前窜，一个是刚刚这个拉桨出水，那么可能那边浮下要吃点亏。对，这个话可能有一些这个波吧，波浪吧，有一些是不是有些影响，也会有一点可能啊。那么在舍命三桨以后，舍命几桨以后，最后还是广东康宝队第一个到达终点。嗯，差距非常非常的小。第二名呢是这个浦下龙舟队。嗯，稍后呢马上要进行的是公开500米直道竞速决赛的比赛啊，会有顺德龙舟队，有江苏武进，有这个广东东莞，还有中华台北的花莲龙舟队啊，争夺也会非常的激烈。那么据我所知啊，林英知道除了在欧美这边开展的非常普及，我们知道美国有很多的俱乐部，在洛杉矶有很多俱乐部，参与龙舟比赛的人都是上万人，上万这种俱乐部的运动员来参加龙舟比赛。那么现在在一些新兴的地区，包括非洲也有一些特色的龙舟赛事。非洲呢在今年三月呢，在加纳这个政府啊非常支持划龙舟，在他们第35届独立日的时候庆祝活动当中呢，就把这首次把龙舟列为他们重要的一个庆祝活动之一，因此呢也得到了这个国家体委和旅游部、教育部长等等，他们在观看了以后都表示呢，龙舟将推动加纳的水上运动以及旅游业的发展。嗯，看来龙舟现在真的是走出国门走向世界，民族的就是世界的。我们来看这组，一道的是二道的是江苏武进太湖湾龙舟队，三道的是中华台北花莲龙舟队。四道的是广东顺德龙舟俱乐部龙舟队，那么一道的是广东东莞海沙龙舟队。比赛还有两分钟，现在开始取旗。一道、三道不动，二道、四道向后，二道稳住，四道稳住。二队注意，预备，开！比赛开始，500米的直道竞速呢，对于选手来说，既要有这种耐酸的能力，要有很好的起航和冲刺能力，同时要有中途滑的非常好的技术来作为支持。四道这边，广东顺德他们的起航桨频是所有队伍当中最高的，而且整齐划一的程度也非常的好。在起航过程当中，他们已经拉开了将近1/3个这个船身的距离。应该说，广东顺德确实是训练有素的一支队伍，现在在逐渐的转入过程当中。那么看到这个在200米的比赛里面，也是广东顺德在比赛中呢获得最好成绩。那么这次500米的比赛决赛，是否也是这支队伍呢？应该广东顺德是非常占有优势的，因为在预赛的时候他就划出来了1:46多的成绩，然后刚才的半决赛是1:53多，明显是给决赛留着足够的体能空间，还有发挥的空间。现在我们看到远处看上去这个龙舟大军呢，就像八仙过海一样各显神通，而且在水上奋力的疾走，让我们每个人感到龙舟的鼓点呢就敲在我们心上一样，特别激动。嗯，现在广东顺德领先了已经一条船身的优势，可以说是遥遥领先了。嗯，排在第二的是江苏武进太湖湾龙舟队，排在第三的是中华台北花莲龙舟队，第四的是广东东莞海沙龙舟队，但是三四名之间争夺的非常激烈啊，龙头咬龙头，龙尾对龙尾。现在进入红色浮球是最后100米的冲刺，各队可能会加快奖评。好，现在我们看到仍然是在四道的广东顺德队。广东顺德第一个冲过终点，现在来看第二名的争夺啊，又非常的激烈，应该是二道的江苏武进太湖湾龙舟队领先了，也就是一个龙。